用圈里说，这边是这趟旅程最好吃的。好吃哎、欸，哎、欸，好吃哦！我不敢想象旺季的时候会是什么样子，太扯了。嗯，好好吃哦。看一下，有够黑。今天又遇到下雨，所以那个水位又上涨了，已经快淹到路上了。嗨，大家，我们现在已经出门了，然后我们现在决定要用走路的去圣马可广场。我刚看地图，从这边走过去是大概30分钟的时间，然后坐船是25分钟，所以差没有多久，所以我们就决定边走边逛。我们在这个车站是 Saint Lucia， 它是在本岛上，所以我们的饭店的地点非常的好，因为它是在本岛上面的饭店。好，那这是我们饭店走出来的一条街，这边有很多的商店。哎，一欧哎，好便宜哦。我们现在大概已经走一半的路程了，其实沿路都有商店可以逛，所以不会觉得很无聊。那我们现在要去找退税的地方，市区也可以退，而且你不用给他看，就是你买的东西。这一间冰淇淋店也是意大利的连锁品牌，然后它到处都可以看得到，还蛮多间的。对，看起来像铜锣烧。对啊，看起来很好吃哎，这家巧克力吧。这里有写英文吗？没有哎，没有，全部都是意大利文。这是巧克力店，好像也是连锁的，像日本的那种假的那种面的。对啊，好可爱哦，这是模型。对，模型。大家，我们好像已经到圣马可广场了，没有错。对，水都已经退掉了。啊，美美美，是还不错啦，但是没有想象中这么的美。我以为是会让我觉得很 surprise 的那一种。还不错啦，但就是因为它很小，它没有很到，它不是那种壮观，是小小精致那种。突然就到了，然后这边又有警察了。然后一般来说，这个广场应该是挤满人的，但是现在我们就是冬天来，然后又刚好遇到淹水的时期，所以现在非常的空荡。现在才快6点而已。是圣马可钟楼跟圣马可教堂，现在人真的超少的哎。嗨，大家，我们刚刚试着要去退税，因为我妹她的钱包不见了，然后他们要求就是在城市里面退税的话，需要她的信用卡，一定要本人才可以，所以我们刚刚就没有退成功。在这边退税的那个人跟我们讲说，他其实去机场的话就不需要信用卡，还是可以退的，只是他现在就不能马上可以拿到现金。刚刚我们又去另外一间店，他想要买另外一个东西，然后我们就问说可不可以用我的卡，然后让他退税。他说其实是可以的，只是一样就是不能在城市里面退，要去机场退。然后我们现在要去找我们的晚餐，我刚刚在 Google 看到一间海鲜餐厅。哎，好像是这间哎，好像有一些名人有来吃过。Hello。好大方啊！还好，哎、欸，还好，我还没点沙拉。对啊，他刚才怂恿我们点沙拉。怂恿。好，大家，我们已经上菜了。这海鲜跟我想象不太一样哎、欸，它切小块小块，然后跟面一起。我们上桌的时候，他有给我们这个开胃菜、面包，然后还有沙丁鱼。然后我们刚刚遇到这里做台湾人，但他们住在美国，他们一直推荐我们这里有什么好吃的，人非常好。然后一上桌，他们会放一瓶水在桌上，这个是要钱的，所以你开了之后就是要付钱。我们刚点了两杯白酒，一杯4.5欧。
它面很硬哎、欸，就有点辣，对不对？一点点。好新鲜哦！这个才叫海鲜。可以借我拍一下你的那个吗？可以啊。对，男朋友我一个人吃。我们一直骚扰路人。没有没有。我们隔壁的先生他点的这一盘看起来很厉害。可是我觉得沙丁鱼，我之前去葡萄牙吃的就很便宜，然后又好吃，而且它很大只，才6欧。还有后劲哦，越小越香。冰冰的很好，我们已经吃饱了，我真的超级饱，因为分量很大。吃完之后他们还会再给一份就是免费的甜点。然后我们刚刚账单来了，看一下多少钱。OK， 54.32。这里面是葡萄干哎，好妙哦。你喝完就是马上那个喉咙会就是热起来，对对对，这是很像威士忌味道啊，可是蛮好喝的啊，有一点甜甜的。我妹不行，可是我觉得还蛮好喝的，因为我平常有在练。他存心要让我们醉就对了，是因为我们是两个人，所以我们拿到两杯不一样的 shot。你是小的，看你的表情就知道。这也超形容的，我觉得这是巧克力口味的烈酒，有一点八角的味道。饼干好吃哎，这很像卡士达酱吗？我不知道，不知道你在说哪个。这好吃，可是我觉得好奶哦。你来点好吃哎，但我觉得好太奶了。这边的东西都好吃。I can 啊，这间我投第一名。酒我可以。我们刚刚出来这间餐厅才发现这里才是前门，我们刚刚进去的那个是后门。我们吃完这一间餐厅，我妹她非常的满意，第一名第一名，她说这是她目前为止吃过最好吃的一间餐厅。比较合口味了，可是我是觉得还不错，但是没有到说真的很好很好吃的感觉。我是太挑了，对，太挑了。哎，海鲜吃还不知足啊。还不错啊，但是我不喜欢切小块的东西。来吃来吃，你一定要来吃，真的。好了，我们现在要去橘辣的路上，然后这一间叫做苏手吗？对，苏手。苏手，这间也是很多人推的。离餐厅3分钟。听说它的提拉米苏的冰淇淋很好吃，所以我一定要去试试看。虽然说现在已经开始变很冷了，然后冰淇淋店好像都开到很晚，对不对？7点多。不用在餐厅吃甜点，可以去吃橘辣的。好冷哦，再冷也要吃橘辣的哦。啊，你们看都关了，这就是欧洲，它不冷吗？啊，到了，饼干要一欧就要钱了。它有那个小的饼干当杯子。我今天要吃提拉米苏就好了，可以试吃。对啊，可以试吃。装蛮厚实的，满满的。然后这里有一个特别款黑巧克力，是比较贵的。然后还有这个也比较贵，其他都是1.8欧，只有它有一些是写2.2欧，就是比较贵的。啊，这有丹麦甜筒。因为其实这间店非常的小，所以里面可以容纳的人不多。然后我点的这个提拉米苏，它里面还有蛋糕体的部分，是吃得到蛋糕的，很好吃。然后柠檬也非常好吃，柠檬超级酸的，很新鲜。嗨，大家，我们回到饭店了。然后我们刚刚一路走回来的时候，超级暗的，整个就是暗成一片，它也没有什么路灯之类的。然后我们刚刚去逛的超市，我买了啤酒。我刚刚就是问了他们那个店里面的店员说，哎，超过9点可以买啤酒吗？因为我上次在佛罗伦斯，他不让我买，但他就说可以，所以我不确定说在佛罗伦斯那个人是不是唬我，我觉得很奇怪，为什么两边的规定不一样？那我们等一下就是要赶快梳洗，希望明天可以起着来去吃早餐，我们就明天见啦，晚安。今天是我们在威尼斯的第二天。
然后我们现在已经快4点了才要出门，然后第一餐都还没有吃。本来我今天预计想说要去吃饭店的早餐，但是我还是失败了。然后今天因为天气不太好，所以我们就想说就随缘，就是随便走一走，看路上有什么就逛什么这样。我们刚从我们饭店出完，饭店在这个鹅黄色这栋建筑物走进去的小巷子里面，然后火车站就在这边，所以离非常近。然后我现在正准备要去找我们的午餐吃。对啊，有时候那个水应该就会满到这边来。也蛮有感觉的啊。嗨大家，我们现在就是乱乱的走，然后好像因为淹水的关系，所以目前没有什么游客。这位阿伯正在呻吟，因为他觉得很累，因为他扛行李箱要走很多桥。饭店的地点很重要。嗨大家，我们现在好像是在大运河这边，看一下，其实说现在淡季还是非常多人在这边拍照，我不敢想象旺季的时候会是什么样子，太扯了。然后大运河真的很美，不管是白天晚上看都有不一样的味道。现在有人在搭贡多拉，我觉得不是个很明智的选择，因为正在下雨。我觉得船夫好辛苦哦。好了，我们现在要去寻找我们的午餐了。午餐已经快变成晚餐了。我看一下现在几点？现在冬天来欧洲就是时间，我不知道到底是几点，因为它天黑得很快，所以现在才快5点，已经暗成这样了。我刚刚以为可能已经6、7点之类的，但是其实没有。好饿，我都还没吃。嗨大家，我们刚刚一直迷路，然后终于找到我们的餐厅了。门口有 menu 可以看。嗨大家，我们刚刚去的那间餐厅，它其实是还没开始营业，它7点才营业，所以我们决定要先在旁边吃个甜点，喝个东西。这间好像也是很多人排队的，只是现在忘记没人。现在淡季没有人。有吗？点了2杯咖啡 latte， 因为我刚刚跟他说我要2杯 latte， 然后说是 latte 呢还是咖啡 latte， 所以我说咖啡 latte， 因为 latte 在意大利文的意思是只有就是牛奶，就是单纯的牛奶。然后另外我们还点了一个 panini， 然后我刚刚发现这个 panini 超级小的，这样就要3.5欧，所以我们就又加点了一个，因为真的太小了，不知道多少钱，好紧张哦。Panini 卖完了，所以他给我们另外一种，这看起来更大哎。它火腿很好吃，很咸，但是配面包就还好。它是咸的配面包，对，好吃哦。可是我们太饿。这个我很怕它是生肉哎，我觉得看起来超生，我有点心理障碍，试试看。这个也不错，但是我比较喜欢帕尼尼，因为它的面包很 Q， 很有嚼劲，然后它的火腿也比较香，然后这个面包是比较软一点的，蛮香的，还不错啊，两个都不错啊。咖啡有点像水。拜拜。嗨大家，我们现在已经吃完我们的下午茶了吧，算下午茶，然后现在去吃晚餐。现在已经7点了，希望那个餐厅已经开始营业了。这是我们刚刚来的店，非常可爱，然后店员非常的亲切，他们也有卖一些糕点的东西。
然后我们的餐厅就在前方的一分钟就到了，路上都没人了，好恐怖。现在天气超级烂的，而且我妹刚刚就是会就是一直在看手机，然后就算你用 Google Map 它还是有可能会指引错的方向，然后它差一点就是走进水里面，所以这个真的要很小心，你们不要就是一直看手机都没有在看路，非常的危险。到了天，我们刚刚点了半壶的白酒，然后还有气泡水一瓶，可以跟他要柠檬。这里完全没有收讯，所以要跟他们每个地方都是这样子啊。WiFi 在 menu 的第一页，而且他这里有现场表演哦。Would you like some cheese? Yes, please. 像我们点的餐来了，可是我们点错了，因为我本来是想要点墨鱼面，结果来错了。可是听说这间的海鲜面也很好吃，所以没关系，试试看。然后刚问我们要不要 cheese， 我说好，结果他给我一堆。我的 cheese 味好浓哦，我很怕它会很腻耶。蛮嫩的。刚刚谁说想说谁的包包遗失在这边，结果哎，怎么是面包？突如其来的面包，什么时候来的不知道。他怎么是在餐后来的？对啊，是正餐上完之后才给我们面包，哎，完全不想吃，很嫌弃。来晚就还我了，算了。我们已经吃饱了，账单是46.5，对我们两个都觉得还好，餐点还好，价格没有还好啊，当是一个经验。不知道是不是我们点错东西，还是这间本来就还好。可是它其实网络上的评价还蛮多的，然后评分也蛮高的，就不懂为什么觉得就普通而已。然后我们现在吃完大概9点左右，然后路上已经完全没有人了，超级可怕的。我们走回我们饭店可能还要大概25分钟，看一下有够黑。大家，我们今天又遇到下雨，所以那个水位又上涨了，已经快淹到路上了。然后我们终于回到人间了，比较明亮的地方。然后他们有两种楼梯，这种算是高低没有那么明显的。可是这个我觉得给。我觉得就算你要用这个楼梯去拖行李箱或者是推轮椅的话也是非常难，水位真的很高。对啊，快要上来了，好像还行。